本影片將會向你示範如何設定 Surveys WA 應用程式，以及如何使用個人數碼身份登入應用程式同使用應用程式內嘅安全服務。喺應用程式商店揾呢個圖標，喺你嘅安卓或蘋果裝置內下載 Surveys WA 應用程式。下載完成後，打開 Surveys WA， 你會見到有關應用程式裝置權限同通知設定嘅資訊。你會見到 Home 主畫面有唔同嘅選項俾你方便查閱同管理你嘅政府服務，而 Discovery 畫面提供唔同嘅優惠同最常搜尋嘅服務列表。有啲優惠同服務需要你使用數碼身份登入先可以用到。呢個方法可以安全驗證你本人。如果你想使用數碼身份登入，首先去右上角嘅個人帳戶設定，然後撳 Log into Surveys WA。你會見到有關呢個應用程式嘅所有資訊，你亦會見到私隱政策同使用條款。當你同意繼續後，撳 I agree， 然後你會見到指示教你如何設定個人數碼身份同如何登入 Surveys WA 應用程式。當你準備好開始，界面將提示你使用數碼身份登入，你可以透過 My ID 嚟進行登入。畫面將會出現 My ID， 你需要輸入你登記 My ID 賬號時所使用嘅電子郵箱，然後你會見到畫面出現驗證碼，你需要喺 My ID 應用程式輸入驗證碼。當你成功使用驗證碼登入 My ID 賬號後，你需要返去 Surveys WA 應用程式。Surveys WA 應用程式會要求你同意向西澳洲政府同 Surveys WA 應用程式分享你嘅數碼身份。當你睇晒所有條款並且同意繼續後，撳 Consent， 然後撳 Continue。如果你曾經同意過分享數碼身份，你可以跳過呢一步。最後，你需要輸入你嘅電話號碼，你會喺短時間內收到驗證碼嚟驗證你嘅電話號碼。你已經成功設定你嘅 Surveys WA 應用程式同使用數碼身份登入應用程式。而家你可以去 Discovery 揾下政府提供嘅優惠同你需要嘅服務。